我是小四。2020年的第一个视频，首先要向那些，能够让我们还在这里给大家做视频的，和大家能够看到视频的这一群人表示感谢。有的人他已经看不了，所以，珍惜生命。我们这一期会给大家开箱一件非常厉害的衣服，是一件来自于清代的古董衣。这件衣服是从美国收回来的，收回来价格大概是13500元人民币，中间还交了一个海关的税，可能最终合到我到手价格是15000左右。那为了配得上这件衣服，我要画一个仿清代的一个妆，然后这个妆呢是我在微博上看到的，应该是一幅外貌画，当时觉得在清代的女子里面这个已经算是比较漂亮的了。这个它是有一点像棒珠头啦，棒珠头我们之前有提过，就是在《延禧攻略》里面有出过一个类似的一个棒珠头，非常简单。这个棒珠头今天也会教大家做这个棒珠头，那我们就先来完成妆容的部分吧。已经完全空瓶了，这一瓶粉底液真的是因为我觉得它很好用，所以我能够一直坚持用到现在，然后加上现在没办法出去买，淘宝也不发货，所以就只能安稳的就。在完成度上只要是比较平整的妆面就好。眼线很粗，眉毛是那种有点弯长的，唇妆还是有点特色的，下唇是要盖住的，裸色调一点的眼影吧，总还是要画一个的吧。稍微棕一点的在眼尾，按照油画的话眼睛应该就是比较偏向这个样子，有一点点下眼线，然后接下来就眉毛，哎，它眉毛真的还蛮好看，而且眉毛两只不对称，我们就按照自己的眉形来画就好了，就不用完全按照对称了。现在整个眉毛啊眼睛都是这个形状，大概就是有一点点有点凶，就是整体感觉是有点凶的。接下来我们就画个嘴巴吧。我人生也想不到有一天我的粉底居然会用到空瓶底，之前都是用不掉。我们把下唇的两侧盖掉，下面就是发型的部分，也就是这个整体造型里比较重要的棒珠头。我们来讲一下棒珠头啊，我们先，棒珠头呢，可以说清代汉女的造型里面用的是非常多的哈。小风，虽然要少风了，但是这条缝还是得在，缝还蛮重要的。我自己看自己看的不是很清楚，可能也不是很直哦。大家如果给别人做的话，可以分得直一点；自己的话，哎呀，就这样吧。我们跟那个之前我们一样啊，我们梳一个上半部分的区分发出来，就是发量少一点的情况，就是分成两层。我们以前就是梳头发的时候，不也都是梳两层吗？这也是一样。我们给它梳到侧面来，那应该在耳朵上面一些。我觉得如果是分上下两层的最大的好处呢，就是我等一下可以在上面绑发片的时候可以绑得稍微大一点，这里也是一样的。啊，下半就这样会有一个层次感，那下半部分梳上来的时候，因为我自己给自己梳啊，你们很难搞什么噱头出来，就是够不着。如果给别人的话，背后可以用交叉的方式，甚至我可以梳个小燕尾也是可以的，简单一点吧。我们这次就晚上可以好好洗个头。好，那我们给
来就是我们要处理一下旁边的两米小区区。你可以用力拽紧一点，没关系。接下来绑一个小发片在这里去盖住，你看这种碎毛毛，我们取了一个半片的发片啊，是我从一个大发片中剪开的。现在觉得这种小的其实比大的好用很多。我们把碎毛先梳一下，我们把它固定在这个侧后方吧，比较看不见的位置。哎，说来还蛮神奇的，我在回家之前啊，特意又买了个相机，就是为了说大家多角度拍摄。结果我本来以为我是度假，所以我就没高音带回来，带了一只回来，带了一只单反回来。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绕发片了，其实主要是用它来覆盖这个发，就是你自己真实的头发，让它看起来就是发髻更好看一点。所以其实它没有什么说法，就是你怎么覆盖怎么好看。这部分我就不讲解了，大家自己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吧。那覆盖其实主要就是一个交叉面嘛。差不多就这个样子吧。大家介绍一下这个耳环，它是来自于一个好莱坞品牌，专门是给好莱坞的一些做装饰性珠宝，就是 Custom Jewelry 的一个品牌，叫 Joseph of Hollywood。 然后它包括像 Elizabeth Taylor 啊都会有戴他们的饰品。然后这一对呢非常难得，超美， Joseph 的绝版耳环，它是 Grace Kelly 戴过的，也就是前摩洛哥王妃。所以我好像大一的时候买的吧，我自己藏了它都已经有很多年了。然后这一对是我在欧洲收到的，价格的话这一对可能有将近1200美金吧，所以也是10000多。然后它也不是真珍珠，它是一个装饰性珍珠，但非常精美。等一下拍个近景给大家看。好了，这就是那件古董衣，我已经把它拿出来亮了一下，很精美。到什么程度呢？它的袖子上有打籽袖，有盘金袖，有苏袖，都有，就是你能想到的袖它都有。真的是你知道皇权社会的产物就是不一样。接下来我们就把它换上。为什么不好？就是它都是那种保存品出来的，所以它整体都很新，也没有什么特别破败的地方。那就因为时间原因会有一点脏吧，保存的没有特别完好，特别完好的可能要30万吧。这个扣子是我自己定的，因为它原本来的时候没有扣子，就没有扣子比较好看，我就定了一个。太好看了。不行，我要把镜头拖起来，黑暗
就是小四，我们这一期就到这里结束了。我的相机刚好也没有电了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哎呀，我的毛衣啊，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